今天有网友表示，自己的国行三星 Note 7发生爆炸，可能是第一台发生爆炸的国行三星 Note 7。之后，贴吧网友称自己的 Note 7正常使用状态下发生了爆炸，并把凉席烧穿。而网友的老款旗舰三星 Galaxy S6 也冒出浓烟，发生自燃。Note 7的电池供应商 ATL 发表声明，样品的燃烧与电池无直接关系。他们推测发热源来自电池之外，可能存在其他因素引发发热问题。高通表示，这个锅我不接。新款三星翻盖旗舰谍照被曝光，型号为 W2017， 延续了去年的 W2016。机身前后有翻盖设计、经典按键以及菜单按钮，背面指纹识别设计。W2017 预计配备骁龙820 SoC、4GB RAM 和 64GB ROM、4英寸 1080p 屏幕、前置500万、后置1200万像素摄像头、2000毫安时电池，尚不清楚上市时间。小米微博宣布9月27日举办秋季新品发布会，将会发布新旗舰小米 5S。微博暗示了不止一款产品，或许会有小米 5S Plus。安兔兔官微曝光了一张小米 5S 的配置图，小米 5S 将采用 5.15 英寸 1080p 显示屏，搭载骁龙821处理器，运行安卓 6.0.1 系统，跑分达到了15万分左右。曝光了一次小米 5S PPT 演示图片，从侧面证实了关于超声波指纹识别的说法，又是一款黑科技手机。有技术专家表示，谷歌即将发布的 Pixel 和 Pixel XL 中可以简单的实现双安卓系统启动。在分析安卓 7.0 系统内部文件时发现，预装的 Nougat 系统将拥有分区副本特性，实现系统的无缝更新，拥有两个系统分区，更新文件下载安装到一个副本系统中，重启后直接切换至安装好更新的系统分区。